な命ない。可恶！你的对手是我。已经自顾不暇了，这病要你命。为什么？为什么每次受伤的都是我？跟我战斗还敢分心？人呢？快点救我！你做什么？快挪开！我力量快耗尽了。你不要大规模动用你的神力，不然我们就会被他们探查到的。我得赶紧恢复一下修为。这小子去了哪里？奇怪，我这空间被设下了空间封锁阵法，他根本不可能逃脱。刚才那一次空间波动，对，他还在这里，只是用什么空间法术隐藏了起来。快点救我！吵死了！居然用火焰神王的本源真火烧我，叶辰，我与你势不两立！杀神白起怎么会派你这个废物前来？我乃巅峰神王，离造化神王只有一步之遥。造化神王之下，皆都蝼蚁。蝼蚁。如果不是因为你是白起派来的，你已经死了。杀神白起说，造化神王境的若是来到地球，就会被感知到。他说的是老子吧？确实，以他的实力，一旦被盯上，很难逃脱。你同样身为造化神王，为何可以留在地球？哼，我已经背叛杀神白起，投靠了正义一方，难道不行吗？我懂了，为何空间神王竟能将我伤得如此狼狈？莫非他比我先一步踏入了造化神王境？那个小子的实力，倒真是出乎我的意料啊！那小子能跟这家伙大战了这么久，看来就算没到造化神王境，恐怕也已经差不多了。接下来你准备怎么办？那小子怕是已经跑掉了。哼，好，我这里布置下了空间封锁法阵，他根本不可能跑得了。莫非纵然你隐藏得再好，也不可能没有留下一丝蛛丝马迹，看我怎么把你这只小老鼠给找出来。一道杀气。